到我们台湾，哎，现在放暑假喽啊，因为疫情的这个解封的关系，许多人开着车准备要出去爬爬照。你到了这公路上面，突然发现到路标不清楚，你要马上当下抉择，你不抉择，你的后果可能就很惨喽。事实上，之前啊，有一个网友就 po 了这样一个照片啊，你可以看到在这照片上面啊，有一辆车就这样撞到了这个分隔岛，这个是国道二号要往这个所谓莺歌跟八德啊这个地方下去的这个匝道。但问题是啊，我老实讲，一般我们民众在看这个用路习惯，你像画面上面所看到啊，莺歌八德往这边走。但问题是呢，如果要往左边、往右边，你通常都会看字写哪一边，你就往哪边看嘛。哦，对啊。结果你可以看到，在这个上，哎，你知道网友就质疑啊，讲说你的莺歌写在，如果按照它这上下分的话，莺歌是不是写在右边？你如果按照习惯来讲的时候，哎，你会往右边走。巴德字往左边写，你就往左边走。可是你刚刚所看到的那个箭头方向又不太又不一样了。它的字呢，虽然在右边，但箭头往左边去。左边的字呢，箭头往右边走。结果我跟你讲，是因为事实上它从那个匝道下去，像画面上你所看到的，从主干道下去了，要到这个匝道口的时候，事实上他是想说，你如果车速稍微快一点，只有0.2秒左右的时间，那你就0.2秒抉择了，你就要做这个反应了。所以这个照片一起来的时候，哎，在网络上引起很多人讨论，就讲说，哎，你这个标示是讲真的，你标示就是为了人家看清楚嘛，你这个会不会有点误导的这个嫌疑啊？好，我想这个事情啊，闹到交通部长林佳龙都出来，结果他就出来讲说，哎呀，我告诉大家啦，其实上哦，他们有去查过，说这个用路人哦，不是因为他看不清楚字啦，他是因为太过于疲惫。但是呢，因为大家既然意见这么多，对不对？好，没关系，交通部就开始研究。你知道他们研究出一个好棒棒的方法，哎，什么方法嘞？最厉害的就是交通部的改善计划。来，立刚，你帮我们放大一下这一块。嗯，他的做法是这样子啊，加了英文。哦。加英文跟方向好像没什么关联性嘛，它完全没有变，你知道吗？就在上面加了英文，你上面中文字还变小嘞。不是啊，你加的英文跟刚刚那个事故有什么关系？没有关系。那个人是外国人，看不懂中文吗？这不是那个意思嘛。是啊。结果嘞，他们居然就想出这样一个厉害的方法。结果我告诉你啊，大家就开始骂，你知道，想说天哪，人家是告诉你那个方向不太一样，你们在干嘛？我跟你讲，厉害了，你知道？林佳龙他另外说啊，那没关系，我们有第二版 Part 2出来。还有什么样 Part 2？ 我告诉你，第二版是像现在这个样子。交通部的第二次的改善计划，英文还在，中文也还在，哎，对，但是中文跑到中间，哦，本来是把莺歌这个字呢往这边写，然后呢，他现在把它移过来，巴德呢往中间，然后箭头在这，请问你告诉我，这个在第一时间的识别上面有什么不同？我给你看网友是怎么做的，你知道吗？网友其实当时啊有做这样的一个建议，他说呢，哎。我们要方向，说真的，你俩你路往左边就是往右边嘛。那你为什么把中间的这一条线你要放横？你为什么不做成像这样？所以你看网友的直接建议哦，你从中间切开，巴德往右边，莺歌往左边，是不是很清楚？哎，是啊，你这切就好了嘛。就他不要，他硬要给你弄这个版本，硬要把它弄成加个英文，甚至呢最后把它摆到中间，就告诉你讲说这是他的改善计划。好，我告诉你这件事情就整个打开都裂开来，你知道？你知道林佳龙怎么说吗？林佳龙说，哎，这样子也不太对啊，那没关系啊。高速公路局出来就讲说，那这样好了，我们这个标志因为刚坐上去嘛，哈啊，我们先试办半年看看大家反应怎么样。如果不行，我们再来改。先试办一下。说真的，全台湾不就是个路标嘛？全台湾像这样路标，我不知道有多少个啦。但问题是，大家对你现在看看这两个图，这半年有多少人会有0.2秒的危机啊？所以啊，哎，明明这样子就很简单的事情，你都找人重做了，你不要，你就坚持一定要你这个版本，不要用这个。所以大家就，你知道网友就开始讲了，你知道，就是我跟你讲啦，大家也不要觉得太生气，为什么？就叫林佳龙是塞口啦。什么叫塞口？你知道吗？意思就是你绕了一大圈呐、啊，他说告诉我要做这个，我要做那个，绕一圈回到原点。你不觉得他说根本没改吗？你不觉得他改了两个版本都是浪费我们的钱吗？第一个版本是这样，然后第二个版本是这样，第三个版本是这样，是有什么不同？所以你就会发现到，哎，我们这些这个官员有时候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真的很诡异啊。比如说前一阵子啊，因为这个连假，对不对？大家就讲说哇，塞爆了，国五大塞车。我刚好36小时，本人住宜兰啊，每次都看到这种塞车，我都很痛苦，因为你会塞在其中啊。都我跟你讲，我都不敢回去了，你知道吗？但问题就回来了，交通部居然讲说啊，我找很多的这个专家学者来研究。我刚才有个好棒棒的学者居然提出来一个方法，什么方法？他说：“哎，我跟你讲啦，就是国道通行费太便宜了，我感觉我把你拿，你要解决塞车的问题哦，涨10倍。哎呦，也就是说回给宜兰，你要多10倍的费用啊。我宜兰人是对不起你大家哦，你把动作大家都给宜兰拢是去算的哦。”而且再怎么样，说真的啦，哎，你凭什么这个地方你就给人家涨10倍？好，我跟你讲，林佳龙也厉害，你知道他出来否认，而且一天否认3次。他说没有，
这个涨十倍的这件事情呢，只是有一个学者他所提出来的，没有交通部没有涨。我的公警姐，你言意中，你在讨论中，品下面敢放小心。嗯，你看那部这里啊，我跟你讲，连王世坚都跳出来嘛。王世坚讲，拜托啊，你哪达干啊，你做一寡有诶无诶代志。他用了一句话，他说你卖做无一汤匙啊，讲到规分机啊。他就讲说，像那个三倍券，你一天到晚政府在讲说什么？讲说，哎呀，我那么3000块什么？拍谁？几千块是咱自己的呢？对啊，几千块是你出钱去提2000块等啊！啊，一天到晚就跟你讲三倍券，好像政府给你多大的恩惠。王世坚的一样的讲话，我大概就想讲，拜托诶，你起码进户搞推一个三倍券，你现在对于宜兰你是怎样？你对于宜兰人，你看运气较好呀，还是你看看较袂起？嗯，你要三倍券已经很过分了，你要搞一个10倍券。你这种演艺中的东西，居然用涨价的方式就觉得说我就可以来赚钱，按了价干单的话，进户管完，大家都没来啊，你也在走，我也在走，大家都欧北乱来的。看到了高速公路这个路标，如果你仔细去端倪一下，想一想，好像还真的有这样的问题存在。但0.2秒的抉择，江老师，0.2秒还真的很难抉择，刹那间就这样过去，你要怎么转？问题还真多，但交通部好像都没有想到人民要怎么想吧？对，0.2秒只能唱孙燕姿的《向左转，向右转》，你就必须。他决定要唱哪一首歌，我还是一样了，肯定苏内阁有政府会做事。不过有政府会做事，不用心会出事，这个就出事。0.2秒其实决定了有时候用路人他生死一瞬间，但是看到林佳龙这样做，坦白说了，我就想起北洋军阀吴佩孚。对于林佳龙，我佩服你，吴佩孚真的佩服到五体投地啊！我们知道整个一个交通部三个字当中，哪一个字最重要？李刚，通，顺畅的通行最重要。以林佳龙的名字来说，就是李后主所写的“车如流水马如龙，花月正春风”。车如流水马如龙，就它非常的通畅，人车都非常通畅，货能够畅其流，这是交通部真正要做的。交通部不交通啊，如果他不交通的话，交通部就不是交通部了。对，所以我认为说，其实交通部真正要做处理的是要解决问题，解决问题。所以各位看到这个哈，对症下药，交通问题要对症下药啊，对症下药。那开错药呢，你就中药掺西药一样没有效，中药掺西药加的英文真的中药一样没有效。你开错药了，结果竟然来一个中药加西药，中药加西药一样没有效啊！大家还是冒着生命的危险。从这里来看，我首先厘清一下几个简单的概念。所谓的交通啊，是公共财，跟空气一样，它不能以价质量，它是人民的基本生存钱啊，基本生存权也是我们的钱，所以你不能说以价质量，以价质量是不对的。因为它是公共财，是人民享有公共财的权利，这是政府基本的作为。所以我在这里看出来，就是你至少要像牛顿一样啊，牛顿呢，他养了一只大猫，一只小猫，所以呢，他的犯法呢，其实是有点 stupid 的，他就是大猫走大洞，小猫走小洞啊。刚刚各位看到说，如果把这两个牌子啊分成两边，我觉得这网友说的是对的，我也认为是可行的。人的第一直觉看左边右边嘛，哈，那你往左就往靠放左，往右就放右。那孙燕姿的歌呢，向左转向右转就很容易唱了，不会让大家混淆。从这情况来看，我跟各位报告，真的是怨不在大，可畏为人呢。这个怨呢，你不要说大不大，老百姓心的感应受是会有的。我知道苏院长其实很希望把民调拉起来，让大家知道他在做事。是，但苏院长，管理学一个理论叫木桶理论。一个木桶啊，能不能装水装很多？就你的民调要我得到很多，不是看苏院长，因为苏院长你很高高在上，你做很多事情大家都知道。一个木桶能不能装很多水，要看那个桶子里面最短那一根木头。哦，看最短的。如果一整个木桶当中有一根木头特别短，那水都一直漏掉了嘛？对，你民调都撑不起来了嘛？小心交通部正在给你漏水当中、漏气当中。所以苏院长，如果想要更上层楼、民调升高的话，交通部这个木桶要拉起来，不要这样子。我觉得其实交通部的官员呢，是连敷衍都不敷衍，懒得敷衍，干脆不演。你说他们很直白的哦，就懒得敷衍，干脆不演。你好歹敷衍一下，让老百姓有点安心。他现在是懒得敷衍，干脆不演。我认为这样是不可以的，所以我认为说，从这个角度来看，民众有权利要向政府反映说，你如果三倍券搞得天怒人怨啊，虽然券还是我们要去领。但整个过程太过繁复的，那交通也是一样。我们都知道，犯小错只要小聪明，犯大错一定要大聪明。
难怪林佳龙部长啊，您一直从台中一直到现在，民意支持都不会高。所以我想在整个内阁当中，我当然不是说对你有什么意见啊，但是苏院长，如果你民意支持度要拉高的话，小心那个木桶当中最短这根一直在给你漏气，一直在给你漏水，这是不对的。公共财就是公共财，你不能够说啊，对症下药，头痛医头，脚痛医脚就算了。你现在是头痛医脚，脚痛医头，你都不愿意，还来中药掺西药，一样没有效啊。民众呢是有脑筋的，所以我希望说，整个中央部还是要面对问题，帮民众解决问题，这是政府的责任，对，不要再牵拖了。我再强调一遍，对症下错药。中药加西药一样没有效，老百姓不是白痴，要让我们零点二秒决定我们的生死，我们不干这个事情。所以麻烦你赶快从善若流，让大家车如流水马如龙，花月正春风。